好，然后第5个应用的话，我们可以基于 OpenClaw 去做一个多模态的一个应用啊。比如大家可以把 Nanoblala 啊、Gemini、DALL-E 3的一些模型给它接入进来，让它去做一个图片生成啊。比如说我前面给大家展示过一个画一个自画像是吧？比如在这个里面，这个小龙虾啊，我让它画一个自画像，然后发图片给我，让它会不会画一个小龙虾出来啊？这是我之前测的。画图这里我们用的是 GPT 的这个 DALL-E 模型啊，就是 OpenAI 的这个画图模型啊，所以它画出来的图片可能效果不是很好，大家可以用 Nanoblala 的方式去画啊。这里还得稍微等一下，我看一下这个效果。但如果大家用的不是那种多模态的模型的话，这里可能会画不出来啊，除非你已经集成了一些 API 工具，一些可以画图啊，不然的话它是画不出来的。你看我的自画像 AI 小龙虾助手版啊，你看是不是画出来了，是吧？然后你还给它加一些这个提示，是吧？加一科技版啊，比如说回复，你这个太萌了，可以画一个科技感强一点的，就是我可以不断的让它去优化，是吧？画图的优化。啊，这个比较慢啊，我们就让它先跑着。